播报有人当街打群架，警车紧急出动。哎，无啥，哎，大家拢跪着。你讲你怎么受伤啊？你怎么？49岁的男子耳朵流血，直呼没事，但住户住家门前的花盆被砸得稀巴烂，扫把也被打断，甚至还有车辆被砖头砸到。他们听到吵架打斗的声音，吓坏了，纷纷出来查看。车子这边有刮到，这不是血，这是砖头。家还吸的墨灰粉啊，皮砖啊，甲牙刷锈的掉了。鬼啊！滚嘞，十几个，十几个到底几个动手看袂使清楚。啊，迄你实在吗？无实在，迄伫头前 KTV 的时阵，打过来是直接开始拍。十四号深夜11点多，两派酒客在前镇区一家卡拉 OK 店前，因为身体碰撞起口角，竟然引发全武行，追到140公尺外的住家前互殴。双方因酒醉于卡拉 OK 门口外走路时，身体发生碰撞，产生口角并互殴，导致高男耳部受伤送医治疗。尽管爆发冲突的三人互不提告诉，警方还是将全案依违反社违法送办。 TVBS 新闻方志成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